沉浸式起床开工。把自己收拾好，准备开工了。昆明的早上还是有一点冷的，现在才20来度，所以把我的这个外面这件衣服又给它穿上了。我这个是昨天晚上接的一个预约单，现在已经到达发货地这里了。昨天电话里已经说好了，就是2个卡板货，这种货上货应该是非常快的。但是这个货它是一个地方装，2个地方卸的。昨天打电话过来的时候，还没等我开口呢，老板那边就说我给你加点钱，瞬间觉得我格局小了。搞定了，就是这2个小卡板，分别是送到2个地方的。我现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车里的货是要送到这个地方，中间要经过大理，然后到宝山。思考再三，我还是决定把这个用绑带给它绑一下，这样更安全一些。因为我看了一下这个地图，往前走的话，还有一段是山路。这2个卸货地都在同一个城市宝山市，但是不一样的呢，是一个是在宝山的市区，一个是在宝山的郊区。看了一下2个点之间还要再走一段山路，到地方也都天黑了，晚上我实在不敢开，所以还是决定先把市区的这个货给他送了。兄弟们，你们猜我现在到哪里了？听好了，我现在可是到了恐龙山。难道这里就是那个恐龙扛狼的发源地吗？我可真没忽悠你们啊！你们看看，我现在真是到了这个恐龙山。这个服务区人还挺多的。来到恐龙山必须得留下一点足迹，过来解决一下人生大事。哇麦 K， 哇麦 K， 不溜彪不溜彪，恐龙扛狼扛狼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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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高歌一曲，赶紧出来接着赶路了。云南这边呀，空气是真的好，就是一个天然氧吧，风景也是真的美，但是这个路呀也是真的难走。我的车也还好，像这种大货车啊，遇到这种长上坡、长下坡，可真的是太要命了。开这种路啊，也不是需要说多好的技术，主要是要全神贯注的开才行。尤其是遇上了这种下雨天，而且是刚刚下起的这种小雨，路上啊是最滑的，一定不能分心啊。